台电人员利落取下电表，一看就知道有问题。这只有没有？大尺，还有这只有没有？很飘哎。台电人员把有问题的电表封箱带走，继续往下一户稽查。等下140人了，会变冷，安尼才有正确。工作人员跟阿婆先简单解释，接着开始检测。到1.1至1.2左右，所以电表明显的走不足，有切电的情况存在。会大动作稽查，是因为年初北市刑大查获窃电案，主嫌以节电当幌子，破坏电表，减少电量计算。完工后，向用户收取5000到上万元不等的费用。这缝表就是有人当过，谁人当过？伊要当这缝表，都要当这色。这色，中心电工做了后，咱中央标准局也缝这铅缝。台电在彰化区查获，光是在大城乡、芳苑乡就有9户用这种方式偷电，9户追讨80万电费。而在彰化六乡镇，一共查获24户窃电，台电追讨175万元的电费。这些窃电的居民很多是阿公阿嬷，不断喊冤说自己也是受害者，但少缴电费是事实。台电人员照规定讨回电费之外，还持续追查还有多少人也涉入其中。记者陈胜伟、龚玉德、张志凯，彰化报道。